朋友们看到今天呢，我所处的位置不一样了，我此刻是在湖南省的中医院。接下来我们要去探访的是一位非常神秘的大专家。他是一位79岁高龄的国医大师，在国内外呢，对于中医内科、儿科、妇科以及疑难杂症治疗方面享有非常高的声望。据说呢，他今天刚刚是下完门诊，而且每天啊都非常的忙碌。所以呢，我们是代表健康大问诊所有喜欢他的观众朋友来探访他，问问他平时是如何治疗这些疑难杂症的。他是谁呢？他就是熊继柏熊老。我们一起来看一看。他是79岁，临床60余年的中医大家。他毕生致力于研究中医内科疾病的诊断与治疗，解决了无数患者的疑难痛疾。他独创临床现场教学课，为中国中医发展培养了一批又一批临床骨干。他就是在2017年被授予国医大师称号的熊继柏。来到了美丽的湖湘名城长沙。这次我们将探访79岁高龄的中国中医泰斗、国医大师熊继柏，听熊老聊聊他对传承5000余年的中医国术有什么不同的理解。一向求真严谨的熊老碰上逗趣追根的周群，究竟能碰撞出怎样的火花呢？让我们一起拭目以待。熊老，我看介绍您今年已经是79岁了，可是您坐在我面前，我就觉得容光焕发，气定神闲，这肤色啊状态都特别好。现在全国慕名而来的每天来就诊的人很多，您现在还在坚持出诊是为什么呢？我的执念，第一是医生，第二是教师。我一生就干2件事。第一件事就是治病救人，第二件事就是教书育人。中医啊，它最根本的职责就是患病治病。我作为一个顺中医，而且是一个老中医，我的职责就是为人民群众患病治病，所以我必须尽我的能力跟老百姓解除痛苦。而且我不是写了一个题字吗？中医的生命力在于临床。所以我作为一个中医，尽管我老了，身体再差了，我还得尽我的所能，为人民群众患病治病。熊老，我们看到其实中医在小时候我们课本里就学习过，说望闻问切是它非常重要的诊病的方法。但是可能很多人对望闻问切知道这4个字，但是不知道它具体的含义，到底是什么样的原理能够通过望闻问切来诊断病情呢？望闻问切是我们中医古代诊断疾病的方法，通过几千年的临床实践，把它总结升华。中医诊断疾病的方法就这么4点：望，包括望病人的形态、举止、动作，这是一望，形态举止；二望，脸色、肤色，特别要注重望眼睛。3望，望舌色，舌上有颜色，有苔垢，有舌底有的薄，有的厚，有的有齿痕，有的有裂痕，有的舌长，有的舌短，它是很有变化的。因为舌啊，它反映内脏的变化，这是望。闻就是听声音，听别人讲话的声音，听别人呼吸的声音，听别人有什么病的响声，这叫闻。还有一个闻气味，这是鼻子的作用。除了耳朵的听，还有鼻子的闻。有些病人有特殊气味，排泄的物质有特殊气味，这就是闻。切是2个，一个是切脉，就是看脉，这是中医传统的方法，在战国时期就开始了，后世就不断总结，所以中医对于看脉这个东西，它总结得很深奥、很复杂。还有一个切肤，就是接触病人的皮肤。西医讲的口诊，我们看病人的皮肤是光滑还是粗糙，是滑热还是滑嫩，是湿润还是干燥，这就属于缺，这都是属于缺。
这望闻问切是中医诊断疾病的方法。一个真正的中医在临床上看病，他主要是运用的望闻问切。望闻问切。如果是不会看脉，也不会望舌，也不会听声音，辨不出来，这不是一个真正的中医。那熊老，刚刚你也说到这个网络啊，其实现在我们看到在网络上也有问诊。您觉得中医的这个望闻问切，如果在网络上通过问诊的方式来看病，是不是科学呢？结合中医的话，从现代的医学来讲，它可以的。西医它通过检验单这个检查的结果，它可以做出诊断。严格的讲，中医网络问诊是不行的。包括网络会诊都是有问题。一个重要的问题就是看不了脉，无法号脉。无法号脉，无法号脉，你是估计不到的。请旁边医生看脉，讲实在话，这个脉学不是人人都会的。第一，它的实践性非常强；第二，它的手指要有相当高的敏感度；第三，它有丰富的经验。如果10年8年想把看脉学会，那是不容易的。那极不容易。看脉啊，实践性非常强。所以其实中医是一定要，就像您说的，中医的生命力就在于临床，一定要亲自望闻问切，缺一不可。那熊老，我相信在您从医这么多年里，除了听到对中医的这种大家赞赏之外，也会听到一些不同的声音。比如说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也会有人对中医的这种治疗方式，包括中医的体系提出一些质疑。您是怎么看待这个问题的呢？这个问题要从几个方面看。首先，西医进入中国将近200年，1826年进入中国，200年还不到。西医进入中国以后，西医的优势它是非常突出、非常明显的。你比如仪器检测，这个原来中医没有的，我们的古代没有什么仪器检测，都是凭望闻问切。一没有 CT， 二没有 B 超，这个仪器检测是非常精密的。第二，外科手术特别高超，肝脏可以移植，肾脏可以翻，可以移植，脑袋可以开刀，这个已经非常高超的外科手术。第三，急救手段非常先进，输血、输液，这都是西医的手段。这种抢救手段非常先进，所以西医老百姓最容易接受，而且发展得很快。中医有没有优势呢？中医也有优势，但是它的优势是比较隐晦的。中医的优势，第一，它有完整的理论体系。这个理论体系从西汉，我们的《黄帝内经》就开始奠定了，就确立了，就开始构建的。第二个特点，你就讲防治传染病、疫病。我们近些年呢没有发生什么疫病，因为解放以后，党中央高度重视这个防疫，很多的传染病都绝迹了。在60年代、70年代，我们还有麻疹流行、流感流行、流行性脑膜炎流行、流行性乙型脑炎流行，还有这个白喉、百日咳，这都还有。可是80年代基本上没有。对，我记得小时候我们还种过那个，种那是黄天花。对，天花早就绝迹了。对，就是种豆苗啊。天花水是最早绝迹的，后面还有黄质瘤剂。这个我们解放以后做了大量的工作，所以80年代以后基本上就没有什么传染病了。而这些传染病，在中国历史上该发生了多少次啊？这些传染病都是中医治好的。那个时候没有西医啊。你就讲防疫这一点上，就讲治疫病这一点上，中医有丰富的经验。这是第二个。第三个，中医治病有一个非常特殊的，叫辨证论治。辨别诊辨证。辨别什么症呢？这个症是言字旁的症，不是症状，就是辨别这个病人的病，他的病因是什么，他的病邪性质是什么，他的病变部位是什么，他的病因是内伤还是外感，是外感的风寒暑湿燥火，是内伤的有饮食、有情志、有血瘀、有痰饮，是吧？这是辨别。性质就是辨别他的受虚、受湿、受寒、受热，受阴、受阳。它的部位是在表还是在内，
在上还是在下，在气分还是在血分，在五脏里面哪一个系统？非常复杂的。中医的辩证法则特别多。如果一个真正好的中医能够正确运用辩证施治的法则，不论是什么病，特别是那些弄不明白的病，西医检查不出来的病，中医都是有办法的。所以其实跟我们中华民族源远流长的这个民族文化，这种非常深厚的底蕴都是有关联的。那今年新冠疫情爆发之后，我们知道熊老您是在第一时间就到了一线，您能跟我们说说当时的这个情况吗？今年的新冠肺炎发作，我也没什么功劳，我做了4件事。第一件事就是在去年的农历10月份，我就推测出去年冬天有传染病发生。这个推测不是凭口乱讲的，是按照《黄帝内经》运气学的理论推测的。今年的基督部是有流行病的，什么病呢？应该是有回经的病，应该是有回系列的病。我们联系到脏腑咳嗽病多，肺炎比较多，属于回系列的，严重的说不定局部有传染病，就是回系列的传染病所以今年冬天我们治疗冬蚊症，治疗外感咳嗽，要谨防肺炎，谨防现在没有别人开的。第二件工作，主持专家组的这个研究会，这样我就拟定了方案，防也好，治也好，叫防治方案。我把它确定为4期：凑热期、重症期、危重期和这个恢复期，而且还拟定了预防的方子。这样就一系列的这个方案就制定出来了。卫生厅就开了一个全省的电视会议，全省的中医都在那儿听。我就告诉他们这个病是一个什么性质的病，把这个方案就系统的跟他们讲述了一遍，很完整，很系统。这方案公开以后就向全国发行的。这是第2件工作。第3件工作呢，我跟当时是湖南省防治新冠肺炎领导小组，因为当时我看的形势不对，我写的报告就是防治新冠肺炎应当中西医结合，充分发挥中医药优势，就交给省政府，省政府就采纳了这个意见，立马就给下面讲，一定要贯穿中西医结合，中西医并重，然后全省的中医就开始介入了。这是我做的第3件工作。第4件工作呢，最后在我们娄底市有2个危重病人，这2个危重病人是已经抢救了1个多月。一个病人呢是全身大出血，1天出血1600毫升，非常危险，止不到血。另外一个那肚子拿了50多天，胸腔积水，这2个都是昏迷，都是呼吸衰竭，都上了呼吸机，都是沉危的不得了的，沉重危险的时候，我进去了。我进去这2个，一个血知道了，一个钠也知道了，而且在1个星期左右就核酸就转阴了。这进去就有一个小故事。进这个 ICU 的时候，有3道关口，这3道关口都是消毒的。跟病人接触之前，2个护士在外面招呼我，给我穿防护服、防护罩，从头到脚没有一个地方都外面。最后就给我戴手套。戴手套他要戴2层，我就发现不对，我要看脉，你要号脉，我要号脉。我说这个手套不能戴，他说必须戴，那护士长不戴是不行的。我说那我看脉，我手指不能接触它，我看不到脉怎么办？他说看不到脉也就是这么看，全国都是这么搞的，没有人不戴手套，必须要严格按照防护要求。对，我说手套戴上吧，戴一只，我这只就不戴，他说一定要戴。我说那好。有个办法，这种我把这三个指头给我拿剪刀来，我把它剪掉。那护士长那面红耳赤，险些给我干起来了，因为他有责任的。他说这个熊老头子80岁了，你要招呼，出来问题找你，他有责任，他害怕。是。我说不要你负责，没事儿，我就把另外一个护士喊来。他不肯让他拿剪刀，我要拿剪刀来，那个护士长就拦着，护士要听护士长的不？我就开玩笑，我说好吧。你拿2粒麻将来看我摸不摸得到，如果戴着手套能够摸出麻将籽儿，3万5万我摸得出来那就可以，如果摸不出来那就不行。他们就笑起来了。这一笑我说你给我把剪刀拿来了，
然后他帮我一剪一点点，我说那不行，把剪刀给我，我就自己剪，我这3个指头露着外面的，所以我是用这3个指头去看脉。您当时不担心被传染吗？你进去是全副武装消毒，出来还是全副武装消毒，一层一层的剥脱。我说我感觉最严重的不在这儿，在什么地方呢？在我看别人的舌子的时候，这是最危险的时候。别人的口要弄开，弄开了以后，这个管子要拨开，拨开以后，我不可能给迷远，我要看清楚2尺面，我要看他的舌，看他的喉咙，我还要自己拿着手电光，我要对着看。真正危险在这个时候，但是我已经全副武装的，口罩都戴了2-3层，是吧？帽子戴了2层，而且这个口罩、这个帽子都用胶布给你贴死了，眼睛戴的那个探照灯，那个眼睛框死了，没有一点露在外面。我说怎么会感染呢？不可能呢。我说真正的感染是呼吸道这个病的病源、传播源，它是呼吸道，而不是皮肤接触。这样大家就放心了。所以其实您在一线的这个也上了热搜，把这手套给剪破了，然后去号脉，等于是违反了严格的防疫规定，然后进入，但是呢，又是用这样的方法号准了脉哈。我是上个月国庆期间，我参加姚基金姚明的那个活动，然后我们专门去了火神山医院参观，我进去之后就特别有感触。我觉得在那种就是封闭的空间里，我们的医护人员始终就战斗在一线，陪着这些病人。救死扶伤是医生的天职。我们中医讲济世活人，是中医的传统，也可以说是中医的优良传统。这是我们的天职啊，是职责。你作为一个医务人员，天职你不能忘啊。有时候甚至比自己的生命还要重要。抢救病人，这是我们的职责呀。毫无疑问，义不容辞，你要赴汤蹈火都要做前线，这是必须的。每一个医务人员都应该是如此，那没什么担心。那熊老，您今天能不能给我们透露一点，您开了什么样的方子，然后在一线把这么多危重的病人都抢救回来了？抢救那个全身出血的，是用的犀角地黄汤。中医治病是有方的，不是随便开药的。抢救那个拉肚子拉了40-50天的那一个，是用的王氏莲谱饮。犀角地黄汤和王氏莲谱饮都是中医典籍《备急千金药方》和《霍乱论》中的经典方剂。其中，犀角地黄汤其实就由水牛角、生地黄、牡丹皮、芍药这几味简单的药材加减组成，具有极佳的清热解毒、凉血散瘀功效。而王氏莲谱饮是由厚朴、黄连、石菖蒲、法半夏、焦山枝、香豉、芦根等几味药材加减而来。此方则有很好的清热化湿、理气和中的作用。熊老，您看现在冬天来了，这个冬天的时候，我觉得呼吸系统会经常出问题。您有什么好的这个预防方法教授给大家吗？呼吸系统的病，一个是咳嗽，二个是气喘，三个是哮喘，这是最主要、最常见的呼吸系统疾病。我们要注意的呢，比如春天、冬天，最主要是冬天，因为冬天气候寒冷，气候寒冷，像比如哮症，这个病人，揣着这个病人原有顾忌的，他就最容易复发。一受寒呢，寒气郁我啊，汗血首先有闭毛了，闭郁了这个皮毛受回呀，它就闭郁了晦气，晦气一闭郁，呼吸就不能，会主呼吸嘛，呼吸一不能，要么就是哮，要么就是喘，顾忌就化作了，这是一种情况。所以有这个顾忌的人，手呢有什么肺气肿啊、支气管哮喘啊、支气管扩张啊，现在肺结核不多的也还是有，不是没有。还有肺癌病人手术以后啊、化疗以后的这些病人，要特别注意，不要感冒，不要受寒，要注意保暖。另外呢，就是尽量要避免内饮冷食。这个内饮冷食它是伤肺的，内饮冷食本来进入胃中的嘛，但是它有一个原理，肺呀，它的经脉是起于胃中，那么我们吃的内饮或者冷食进了这个胃中以后，那就直接影响到肺的经脉，
所以它可以造成肺寒。因此，这个冬天你要预防呼吸道的疾病呢，一要外皮风寒，二要防止内因内湿，尤其是体质虚弱的病人，原来有痼疾的病人，有这个呼吸道这些疾病的痼疾的病人要特别注意预防。那还有一个非常敏感的问题啊，熊老，就是您预判一下，今年疫情还会2次爆发吗？中国不可能的，中国有几个不可能，一个是就从《黄帝内经运气学》来推测，今年不可能再有传染病。今年冬天叫少阴君火灾权，是有火热，但是这种火热的影响，充其量也就是一个流感。不可能有大的传染病，这是一个。从古人的运气学推测。第二，我们的党中央，高度重视这个防御啊，这么斗战，你看我们国家全民动员，全民总动员，而且步调完全一致。是，这是我们在全世界独一无二的。对，我们这个党啊，我们这个国力啊，我们的措施啊，全世界独一无二。这个谁都做不到的。这一点做得太好不过的。你看我们的疫情控制好快呀，那么大那次那么凶猛的新冠肺炎一下子就把它搞下来了，这真是了不得。所以我们现在还在进一步还在继续搞预防嘛。我估计不会有大的问题。谢谢。中医的蓬勃发展离不开像熊老一样的名医，几十年如一日的默默奉献。我想我们应该再一次把敬意和掌声献给像他一样的国医大师，谢谢你们的付出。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进入今天的平安好医生名医讲堂。早期肺癌该如何筛查？随着人们生活水平的提高，生活方式的改变，以及各方面压力的不断增加，人们的疾病谱也发生了明显的变化。肿瘤已经取代了结核等感染性疾病，成为严重威胁人民健康的头号杀手。肺癌是最常见的恶性肿瘤，治疗效果也比较差，发病率和死亡率都位于恶性肿瘤的第1位。我们国内指南推荐在肺癌高危人群中进行低剂量 CT 肺癌筛查。那什么是肺癌高危人群呢？首先，一个必要条件是年龄，在50到75岁的人中，如果合并以下一项危险因素，就建议进行肺部低剂量 CT 筛查。第一，吸烟大于20包年的人，其中包括曾经吸烟大于20包年，现在已经戒烟，但是戒烟时间不足15年的人。第二，虽然自己不吸烟，但是有被动吸烟的人。第三，有职业暴露史的人，比如在工作中可能会接触到石棉、铀、硼等物质的人。第四，有恶性肿瘤病史或者肺癌家族史的人，具有上述这些危险因素任意一条的，都应该进行胸部低剂量 CT 肺癌筛查。那有人会问，为什么不是胸部 X 线检查呢？这主要是由于胸部 X 线检查的方法决定的。对于一些比较小、密度比较低的病灶，不容易发现；还有些病灶可能由于位置的原因，会被心脏、肋骨等正常的结构挡住，导致 X 线检查敏感度不够高，不能够起到早期发现的作用，因此并不适合作为早期筛查的手段。还有人会问，为什么不是核磁呢？因为肺是一个含气的器官，核磁检查的原理决定并不适合用来观察肺脏的细微结构。胸部核磁检查可以用于判断胸壁或者纵隔是否受到侵犯，显示一些特殊部位的肿瘤与神经和大血管的关系。提到 CT， 很多人会担心吃线的问题，也就是射线剂量的问题。其实这种担心是没有必要的。低剂量 CT 的放射剂量只有普通 CT 的1/4到1/6，但是能够检测出直径小到2毫米的肺部结节，敏感度是胸部 X 线检查的10倍，并且我们还可以利用计算机技术对病灶进行3维重建，进行细致的分析随访。总的来说，低剂量 CT 既可以降低受检人员放射线暴露风险，又能获得足够敏感的胸部影像，逐渐成为肺癌筛查的主要方法。早期肺癌的科学筛查方法，您都记住了吗？